位于公园路上的彰化不老泉，巴洛克的建筑优美典雅，总吸引许多人来拍照。其实呢，这里是一座超过百年的储水池，同时也是彰化首座净水厂，水源清澈而且源源不绝，而有了老泉的美名，增添无限的浪漫想象。经历多次的整修，但仍然维持原有的风貌，静静伫立在此，用浪漫的形态提醒人们饮水思源的重要。此外，后面还有一座公园，公园中的一棵百年樟树为公园增添不少韵味呢。被阳光亲吻的不老泉显得十分温柔，而周遭的花花草草点缀更为它增添了不少的美丽。